放飞。Hello， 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温柔凯旋的小青，善解人意的小橙子家教。今天我们来玩超级可爱的图多盖洛白猫。这里有一只天使太妃。我们今天的克隆模式啊，也是相当厉害。这里有一群可爱的天使太妃，那叫一个皮呀！我第一波呢，先把第一只天使太妃放到地下室，引燃这个炸药，直接把它放飞上天啊！这边还有一大堆，哎呦我去，这给我弄的不要的啊！好了，绑上火箭，哎，没有用啊，但是你们救就不好救了。好了，接下来我们在这边等着。哎呀，我跟你讲，他们这波救都难救啊！好了，再整一下香水，嘿嘿，没有用，兄弟，看，死了吧！哎，我跟你讲，谁来谁死，走你！哎，就这个冰箱门一开，我跟你讲，这啥事儿没有，对吧？他根本救不下来，绝对让他老鼠被救下。走你！哎妈，却没弄到啊，不过没关系。来，走你！嘿嘿，抓住！好了，这个时候一定要把冰箱门关上啊，不然是没有办法把它放到这个火箭这里的。这个冰箱可谓是相当厉害了。好了，我们在这里继续，再整上我们的小香水，把我们的冰箱打开，走人。接下来我就看谁敢来，我们还可以跳起来。哎呦呀，这个推车给我推过来了。好了，现在的话，他们应该是没有人来救他的啊，好可怜的天使太妃啊！这4只天使太妃可谓是相当不团结，这一个个的感觉也不救人。完了之后呢，奶酪也运得特别慢。有一只老鼠倒地了，我估计可能在庭院，因为之前庭院放了一只炸弹鼠，我们来过来看一看，瞧一瞧。毕竟这里也有一个奶酪哦，果然有人呢。走你！你看打得非常之准啊！来，哎呀，抓住！然后我们放到阁楼吧，阁楼这个地方是一个小地方啊，应该是比较爽的。阁楼这么多叉子啊，我们给它来一个叉子阵。今天我们的晚餐就是叉子插老鼠，再来一个叉子。哦嘞，虽然说这个叉子好像也是可以这个救人的啊，不过还是可以恶心一下它。或者说这个地方对吧，可能会经常性来人，我们插这里，哎，很刺激啊。哎，不过这个老鼠怎么不过来呢？我在这里等的如此饥渴难耐，我跟你讲，就等它过来，直接暴毙。叉子，再来一个叉子。不过这个小老鼠去哪儿了？我真的怀疑这个小老鼠是不是故意不来救人啊？我们把这个门关上，这里也插一下。敌方老鼠被救下。救下来了，可以啊，兄弟。哎呦，还想砸我，来，让你砸，小坏蛋啊，皮得很。好，抓到一下啊，不着急，一会儿再给他来一下。兄弟，哎，拔叉子，哈哈，我这个叉子放的还是相当可以的。这家伙在这里拔叉子，太捉急了。好了，现在先不要着急，等4秒钟，我们的超级无敌大香吻好了之后呢，基本它就得凉凉。走你！哎妈呀，这都竟然弄到我了，不过没关系。哎，我是怎么死的？太过分了！好了，没事，我们过来搞他啊。这个老鼠在这里，抓住！哎，我竟然抓不住。好了，抓住了。绑上火箭，就哎，我怎么竟然是拔叉子？好了，不要紧，大获全胜，2秒钟完美胜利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呢也就录制到这里了，下期视频再见喽，拜拜。